旅行者，把我娶了吧，我不是开玩笑的哟。结婚申请我已经拿过来了，你签个字，我们就是夫妻了。怎么了？你不愿意？哎呀，你问我为什么喜欢你啊？你还真是爱说笑。喜欢一个人，需要有理由吗？你这种羞涩可爱的反应，也是我喜欢你的原因之一哦。真想现在就把你吃掉。先偷吃一点的话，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哎呀，你呀，真可爱呢。别紧张，从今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，我会好好疼爱你的。什么？你说你没有钱，给不起彩礼？那你就嫁给我吧，从今以后姐姐我来养你。说好了，以后你就是我的人了。走吧，去领证。